台车呢症状就是长期摆放以后汽油变质啊，车主打呢自己进气管化油器，结果效果还是不理想，怠速也不稳，难启动。然后的话，刚开始我打开的，因为我把它检查了一下气门间隙。这款化油器它是金兵的 FCR， 是作为一款进气化油器，灵敏度也非常高。当然呢，它的调试也是要有一定的功底，一定的经验。太脏了。长期摆放的同时，要把化油器油底壳这个位置给它拆掉，或者这个位置，然后把油给它放掉，不要给它预留在油底壳里面啊。正常清洗完到这一步就可以了啊。中段我就不拆了，因为的话它有只是长期摆放，汽油变质，然后副子是比较脏，然后中段就不拆解了。准备开始清洗一下。溶解的很厉害啊，很差无钱。清洗到位了，准备开始安装。简单嘛，清洗缺了一个管子，给它补上了。整体就这样了，所以说是大家在长期摆放的情况下，要把油给它放掉，啊，这个螺丝也可以放，然后这里也可以放，要个副子室里面有油，啊，长期摆放的情况下，现在就清洗完成了，准备安装。我把这也拆出来检查了，不是原厂的，啊，当然它还是低质量的，所以说就直接更换，更换原厂 NGK。准备启动，啊。OK 了，嘎，右向左右的边板螺丝车主没有带过来，啊，这期视频的地方。